燕子，你常年在外送外卖，好的给你也种不了。奶奶住过的老屋就留给你吧。这破屋刚死过人，又潮又臭，荒坡野草比人高，蛇进去都得饿死。配你正好，哈哈！好田鱼塘门面你们都分了，最后把没人要的破屋丢给我。你不要，连破屋都没有，老屋给他也是浪费。他1年回来几次，不要算球。我要。白纸黑字，今天谁签了，往后谁都别反悔。后悔？那破屋白送都没人要，你守着那破屋喝西北风去吧你！都说奶奶有人照顾，就让她住这种地方。还真是破烂儿。这什么东西？水变清了。你们以为抢走了好田好地，接住，却没想到奶奶的老屋才是真正的金山银山。我要把这些山都给包下来！这是昨天长出来的蔬菜，玉佩入水，竟然能把菜催生成这样。西红柿能长这么大，那别的呢？这东西绝不能让大伯一家知道。哪来的破三轮？赶紧滚！我们这是5星级酒店，不收路边摊的烂菜。这白菜，还有这番茄怎么这么大？这味道怎么这么香？王主管又收来什么好货了？大厅都闻到香味儿了。这菜汁水足，果香重，这个口感普通有机菜比不了。我干了一辈子厨子，就没吃过这么香的菜。咱们酒店的客人不缺钱，缺的是新鲜和稀罕。这一车我全要，8万现金够吗？开价这么痛快，肯定还有空间。10万，成交。下次有货直接送来，有多少我们要多少。可以。小伙子，买点啥？番茄、白菜、土豆、黄瓜、南瓜、草莓，还有果树苗，我全都要。买这么多，你家有多少地啊？现在不多，以后就说不定了。成，我给你挑最好的。我家院子还是太小了。得先弄块大的。华哥，你可真厉害，年纪轻轻就在镇上拿下了2个黄金地段的门面，这产权一确认，你可就是咱们镇上有头有脸的大老板了。2个小门面而已，随便做点小生意。娇娇啊，我记得你以前还跟罗燕那穷光蛋相看对过眼，现在还喜欢他不？哎呀，华子哥，你可别恶心我了。幸好当初我眼睛亮没跟他在一起，不然现在后悔都不知道怎么写。
幸好当初没跟他，不然现在就得跟着住破屋吃土。算你有眼光，哈哈哈哈！罗燕那小子，这辈子也就配在土里刨食了，哈哈哈哈！王村长，我想承包后头那座大山。罗燕，你要包山？这山前后挂牌3回，没人接。上一户承包人连路都没修通，赔的裤兜都空了。5年承包权是5万块钱，一旦签合同就不允许反悔。我想清楚了，现在就签。兜里没2个钢镚就别出来丢人现眼了。怎么，想来申请扶贫就不要找那么多理由？小罗啊，这荒山可不咋样，你可要想好了。没钱别打肿脸充胖子，小心赔得连饭都吃不上。这个就不劳你们操心了。这么多现金，这怎么可能？你一个穷送外卖的，哪来这么多钱？罗燕，这钱，点钱盖章。行，我马上给你拿合同。这么多钱居然用来包一座废山，他一个穷光蛋哪来的钱？肯定是死老太太生前留下来的钱。好小子，竟敢瞒着大家，绝对不能让他独退。乡亲们都听听，奶奶刚下葬，罗燕就拿5万块去包山。他一个送外卖的，哪来的钱？不是偷老奶奶的，还能是哪儿来的？这孩子太不像话了，一家人怎么能这么自私呢？老太太活着的时候省吃俭用，肯定存了很多钱，都被他骗走了。燕子，大伯本来不想把事儿闹大，可你奶奶刚走，家里账还没算清，你就拿钱去包山，这事儿说不过去吧？你想算什么账？当然是老太太的钱，你肯定是趁着她生命糊涂把钱都给偷了。罗燕，那是罗家的钱，不是你一个人的。还有奶奶的丧事儿，大棚、酒席、纸钱、棺材，哪一样不是我家掏的钱？你呢？回来磕个头就想拿走老太太的钱？丧事确实是罗老大家办的，办的还风风光光。要是真拿了老人钱，1分钱不出，那就难看了。燕子，大伯不是要逼你，只是老太太的钱得给全家一个交代。意思你们给个丧葬费就觉得了不起了？不然呢？你一个穷光蛋，你给得起吗你？哼，看见没？说不出话了吧？奶奶医药费我花了10万，人活着你们不管，人走了你们大操大办，办给谁看呢？不可能，老太太人都要走了，你怎么舍得花那么多钱？是啊，不像你们，光想着开席收礼银啊。原来钱都花治老太太上了。人都快走了，还能舍得出钱，这不容易呀。就算住院钱是你交的，那包山的钱呢？你一个送外卖的能存几个钱？谁知道你是不是在老屋里翻出了老太太藏的钱？老屋是你们白纸黑字分给我的，屋里跟钉子现在都跟你们没关系。你们来我家闹事儿，还要点脸吗？行啊，罗燕，在老屋捡到2个钢镚就以为了不起了，我倒要看看你拿那丢荒几10年的破山能种出什么金子。这山都荒多少年了，地薄的跟纸似的。花5万多块钱包这破山，这不是糟蹋吗？捡来的钱不心疼吧？哟，真去山里刨土了？白痴一个！捡到那么多钱就去包个破黄山，那山丢荒几10年了，谁碰赔完蛋。那你可要瞪大眼睛看着我发财了。你没那个命，到时候别求着来我汽修厂当学徒啊！华哥，你还是给点饭吃吧，一家人别做太绝，免得他去说你闲话。你说的没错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军师啊！
当初他是不是追你来着？正好大家都在，后山今天开始清荒，招人，200块钱一天，日结。200一天，还日结？清荒虽然累，可200一天不低呀。200一天，你装什么大老板？乡亲们，别被他骗了，他那点死人钱撑不了几天，跟他干，最后1分都拿不到。阿燕，我去。赵婶儿，你还真信他？200一天，日结，我出力，他给钱，有啥不能信的？赵婶算一个。我看你能撑几天。他连话都不敢回。这么大的白菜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这颜色，这模样，一看就是有机天然菜。多少钱？我先要了。这些蔬菜都是纯天然无添加的珍稀蔬菜，口感好，数量有限，想要的先定先得。我出3000，这颗给我。我出5000，2颗我都要。别抢了，我全包了，现金结。这么大的白菜，我还是头一回见。林总，咱们酒店 A App 服务器都被顾客挤瘫坏了，连下半年的宴请都预定完了。菜没了，一早上就做完了，供不应求啊！我必须要再找到那个人收菜，无论花多少钱，这是让我们酒店站稳脚跟的机会。华子，真是不简单啊！这气球场一开，以后咱大河镇你就是头一份了。大家伙客气了。我这也就是为了咱村里人方便，不像某些人拿了家里的钱去包什么破荒山，那不是往水里扔钱吗？可不是嘛！罗燕那小子送外卖送傻了，那后山除了乱石就是杂草，他一天300招工，我看他明天就得跑路。当初他追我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脑袋有问题，所以没答应他。我操，那是啥车？这得好10几万吧？10几万，没见识的东西，那是劳斯莱斯，少说得70、80万打底儿。华子哥哥，这是来给你祝贺的吗？那也太有面了吧！劳斯莱斯，难道是我在城里发的传单起作用了，被大老板看到了？华子，你这面子也太大了，全村都得跟着你沾光啊！林总，怎么能让您亲自来呢？这多不好意思。谁是罗燕？林总，您找那个送外卖的干什么？他就是个穷酸鬼，这气球场才是我的。我没兴趣听你的。罗先生在哪儿？我是罗燕。罗先生，鼎盛酒店的贵客点名要您的蔬菜，您有多少，我们要多少。真的是找罗燕啊？啥？他们是来找罗燕的？难道罗燕包那黄山是真有说法？罗先生，这是预付的追加定安定金50万，明天开始，我们酒店的采购车会每天准时到村口对接。看来灵水催熟的东西火了，但价格不能再是之前的价格。林总，他是我堂弟，从小就没什么出息，就是一个送外卖的，你是不是被他诈骗了？鼎盛大酒店的生意，需要你这种人来指手画脚。大伙要跟着我发财的要趁早啊！200块钱一天。燕子确实靠谱，昨天去青山回来就收到了200块工资。我也干，这可是大酒店的订单，跟着阿燕有肉吃。我也去，送一个。招工照旧，今天开山，凡是想凭力气吃饭的，跟我走。今天还是老规矩，按分级称重，现场结账。阿燕这路子真走出来了！谁能想到，咱岔河村还能靠种菜翻身？要不是当初跟着阿燕清荒，我哪有今天？活该阿燕发财，自己发财还带着全村发财，这才叫本事。这3个月，鼎盛靠灵泉蔬菜打开了高端市场，获得了广大客户的认可。这一切都多亏了罗总。
罗先生，合作愉快。以后鼎盛和灵泉基地就是一家人。合作可以，品质不能降。放心，以后你拥有鼎盛股份，你也有发言权。以后要称呼你为罗总了。罗华，今天再不还，设备我拖走。房租拖3个月了，你还想赖？再宽限2天。你这破厂都黄了。你冲我发什么疯？厂子是你自己开垮的，要不是你天天撺掇我撑门面，我能欠这么多？当初开厂当老板不是你自己拍胸口说的？都是罗燕，要不是他把人都拉走了，我的厂子怎么会倒？这日子我过够了，我走。罗华，你还是人吗？哭什么？现在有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罗燕现在有钱，随便拔根毛都够咱们过难关。你不是说她以前追过你吗？你让我去找他借钱？借钱？你这张脸是去借钱的吗？你想让我去勾引他？不然呢？你去装可怜，装后悔，怎么把他哄住，怎么来钱？罗华，你疯了！我们当初那样羞辱他，他怎么可能理我？老子现在要的是钱！明天你就去找罗燕，借不到钱就别回来。你不是说他以前喜欢你吗？无论你用什么办法，都要把钱给我弄回来。我真是瞎了眼，要是我当初跟罗燕好，哪会过这种糟心的日子？有事儿？罗燕，这么巧啊？不巧，你挡路了。罗燕，我知道以前是我不对，那时候我年轻看人也浅，现在看清了。现在才知道谁是真有本事，谁是装出来的。其实这几年我也经常想起你。罗燕，我今天来不是想让你为难，就是想跟你说句真心话。真心话？我后悔了，以前是我没眼光，可人都会犯错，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机会？只要你想，我都可以。当初我追你的时候，你说城南那家奶茶好喝，我骑车来回跑了3个小时，送到你手上奶茶都凉了。罗燕，那都是以前的事了。你当时说，一个送外卖的腿脚倒是挺勤快。后来罗华来我家一趟，第2天你就跟我说不合适。罗燕，我那时候不懂事。以前我穷，你嫌我没出息。后来你跟着罗华见我一次笑我一次，灵堂上你站在他旁边，说幸好当初没看上我。现在我有钱了，你说后悔了。林娇娇，你的后悔真便宜。罗燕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我不想再看到你。罗燕，你非要这么绝吗？我绝？你当初转身的时候比我绝多了。让开，我要去带大家挣钱了。一家子都来了，正好可以算算旧账。大伯，你们拦我的车，有事吗？罗燕，之前是我不对。罗华这是低头了，当初他可没少欺负阿燕。我厂子出了点事儿，手头周转不开。你现在生意做得大，能不能先借我10万？我以后还你。不借。燕子，话别说这么死，不管怎么说，
大家都是一家人。你现在跟我说一家人？华子是你亲堂哥，他现在真遇到难处了，你帮一把又不会少块肉。我凭什么帮？你现在这么有钱，基地开得这么大，酒店那边也有股份，10万块对你来说不就是抬抬手的事吗？燕子，人不能忘本。你奶奶要是在，也不愿意看你们兄弟闹成这样。别拿我奶奶说事。罗燕，你这就不地道了吧？你现在随便拔根腿毛都比别人腰粗，借10万怎么了？这话说的也太理直气壮了吧？哎，大家评评理，他这么有钱，看着自家哥哥破产不管，这像话吗？那你借啊？啊，你也是一家人，你怎么不借？我哪有你有钱？没钱就闭嘴。燕子，你现在是发达了，但做人不能太绝。罗燕，我都低头了，你还想怎样？你低头，是因为你知道错了。你看到我有钱了，想把我当冤大头。当初分家，你们把门面、鱼塘、好地全分走，留给我一间破屋。那时候你们有没有想过一家人？我被你们骂外卖员，骂没出息，骂守着破屋喝西北风的时候，你们有没有想过一家人？现在我赚钱了，你们一句一家人，就想拿走10万块钱。我罗燕的钱，不养白眼狼。你别后悔！后悔？今天别说10万，就算我把钱开工厂、开种植基地，带乡亲们发家致富，也不会平白无故借给你们。乡亲们都来评评理呀！要不是当初我们让罗燕回来给老太太磕头，没有老太太保佑，她能发这个财吗？现在有钱了就装不认识亲戚，连老太太丧事的钱都不想认，真是白眼狼。燕子，做人要讲良心，老太太的事儿你不能翻脸不认。这也太不要脸了吧！借不到钱就撒泼耍赖，连老太太在天之灵都搬出来了，这家人还能再要点脸不？既然你们要算，那我就跟你们算清楚。这些年我在外面挣钱，月月给奶奶打钱，结果奶奶却连病都没看上。你胡说八道！分房的时候，好田、好地、好房子全被你们占了，只丢给我一间漏风破屋。奶奶活着的时候，你们在外装孝子，实际上让她在破屋里挨饿受冻。老太太那屋子确实破，冬天根本住不了人，我还见她来借过米呢。燕子，话不能这么说，老太太丧事也是我们办的。活着不管，死了装孝，办丧事办得再热闹，也只是为了名声和收礼。你发财了就看不起亲戚，我们今天就是来讨个说法。想要说法可以，基地后面那条臭水沟正缺人挖，100块钱一天，你们3个要是缺钱就去报名。你让我们去挖臭水沟，嫌少？那就别来我门口演孝子。100块一天不错了，比坐地上哭强。他们不是能吃苦吗？去挖呀！你欺人太甚！刚才你们的一系列动作已经有人发到网上了，现在全村人都知道你们是怎么来要钱的。我也看见了，群里都传开了。这下出名了，孝子孝到基地门口要钱来了。走！罗燕，你给我等着！要是当初我没有势利眼，该有多好！我亲手把自己的幸福毁掉了。去鱼塘。是，罗总。蔬菜已经试出来了，接下来该是水产了。咦，刚才我好像看到一条鲤鱼从玉佩里跑出去了。玉佩里的金鲤，就是净化池水的关键。小鲤鱼不光能养菜，
连池塘也能改变。水产这条线成了。林总，你们这儿的蔬菜虽然绝佳，但顿顿吃素，咱们这肠胃也受不了啊。是啊，这半个月天天吃草，我感觉自己都要变兔子了。要是没点像样的荤腥，以后我们可不来了。罗总，最近营收掉得很厉害，客人也都吃腻了蔬菜，再这样下去，酒店生意怕是要撑不住了。你放心，我早考虑到这个问题，好东西马上就送来。这么大的虾，罗总，你上哪儿捕到的？先挑最好的上桌，稳住客人。快，先把鱼和虾做出来，清蒸、白灼、蒜蓉各来1份，先送包厢。各位贵客，久等了，尝尝我们酒店的新品鲜货。这味道，我吃了30年的，竟然从来没吃过这么鲜美的。呼，这一口汤下去，我这老寒腰怎么感觉热乎乎的，神清气爽啊！林总，这鱼虾多少钱1斤？我全包了。罗总，你这批水产来得太及时了，酒店最缺的这块短板总算让你补上了。昨天一晚上我们就卖了10多万，还收了80多万的预付款，很多客人都抢着要买。好，林月，从明天起，咱们酒店开始实行会员制。会员制，高端食材限量供应，只有顶级会员才能优先预定。另外，提升平价款的虾蟹，还要让普通人也吃得起。明白了，这样既能保住高端调性，又能快速回流资金。有了这笔钱，我的办厂计划终于可以启动了。罗华，听说你堂弟办的公司也很红火，你俩是亲堂兄弟，他怎么忍心见你惨成这样？我都不忍心看下去了。别提那个杂种，总有一天他会比我还要惨。我看你也是个人才，不如就跟我混吧。咱们这号人就喜欢六亲不认的人。华哥，我欠你钱那么久，您还愿意要我？钱是钱的事儿，人是人的事儿。连你们都肯帮我，我亲兄弟就是不肯帮我。咱们讲的就是道义，你好好干。汽修厂这点钱只是小钱，哥带你走康庄大道。罗烨，你等着瞧。罗总，这是酒店最新的会员名单和营收报告，高端的倒是供得上，就是平民价的菜后厨忙不过来。之前让你看的工厂怎么样了？城外有家废弃加工厂，设备旧了点，但厂房、仓库、冷仓都还在。要是能盘下来，果汁、罐头、鱼罐头、蔬菜成品都能统一加工。位置怎么样？离村里不远，离公路也近，最适合你现在扩大生产。好，就它了。以后酒店负责验证菜品打名气，工厂负责把爆款做成标准品。我明白了，罗总，你是打算高端款留在酒店卖会员价，平破款进工厂做果汁、罐头、鱼干和预制菜。罗总，难怪你能走到今天，原来你看的从来不是眼前这点销量。完了，今年果子全毁了。这下真难熬了，卖不上价，还得烂在地里。孩子们在外省厂里打工，1个月也没几个钱，家里又成这样，真是没活路了。果子没全废，都砸成这样了，还能卖给谁？鲜果卖不了，就把好的挑出来，进厂做果汁、果酱、罐头。我准备盘下城外工厂，村里以后统一收果、收菜、收鱼。能做果汁，也能做鱼罐头和蔬菜成品，以后大家伙就不用靠天吃饭了。罗总，你真要办厂？我不只要办厂，还招工。你们的孩子在外省厂里受气，1个月挣不了几个钱，不如叫回来上班，底薪3500加提成包吃住，干得好还分奖金。3500还包吃住，那比外面强多了。我现在就给我儿子打电话。我闺女在外面天天加班，赶紧让她回来。妈，村里办厂，别闹了，能干几天啊？罗燕是赚了点钱，可开厂不是种菜，别到时候工资都发不出来。我才不回去，小地方能有什么前途？这帮孩子怎么就不信呢？他们宁愿在外面受气，也不愿意回来。他们不回来就算了，咱们先上。我们都一把年纪了，进厂还能帮得上忙吗？摘果、分拣、清洗、装箱、熬酱、晒鱼干，哪样都要人。先让你们把钱挣到手，到时候你们工资比他们高，
让他们羡慕嫉妒去吧。对，我们先干，让那些孩子看看，村里不是没出路。阿燕带我们干，我们信。欠了花哥的钱还想拖？厂子卖了，不就什么都还上了？这厂是我半辈子的心血，我不能随便卖呀。卖家，我都联系好了，今天签了，有钱。原来厂长要见的人是罗燕，这不就巧了吗？罗总，你是真心想买我这厂，还是随便过来看看？我只是个种地的，没那么多弯弯绕绕，就是想让村里种出来的果子能卖个好价钱。厂子是旧了点，可地段、厂房、设备都还在，只要你肯接，马上就能开工。马上开工不难，难的是先把你窟窿补上。你这厂子看着是个壳，里头欠着的债可不少。你连这个都清楚？既然要买，我总不能只看厂牌和厂房。我接手这家厂，等于先买下一堆旧设备和债务。这个人哪是什么农民，账查的比银行还清楚。看来想卖高价是不可能了。罗总，那你给个价吧。我接手债务，抚发工人拖欠工资，但收购价必须压下来。给个痛快话，到底多少钱？300万，现金。300万，这也太低了。我们当初最好的时候，一个月利润都不止200万。当初是当初，现在银行催贷，供货商堵门，工人工资拖着，你们厂子停一天就多亏一天。你要是等清拍，价格只会更低，工人工资也未必有人接。况且现在能立刻拿出现金还愿意接债务的人不多。你脸上的伤不是摔的吧？没事儿，小伤。债主打的。厂里还有几十号老工人，他们跟了我半辈子，我最怕的就是他们拿不到钱，都怪我连累了他们。我买厂不是为了捡便宜，是为了让它重新开起来。合同签了，工人的工资我优先结清，不会让你难做。罗总，你说话算数。我种地出身，别的本事不多，说出去的话一口唾沫一个钉。好，300万就300万，只要工人有饭吃，这厂交给你总比被人拆了强。我不同意。罗华，你倒是换了身皮。怎么，进了城就不认识你华哥了？我现在跟的人可不是你这种乡下暴发户能碰的。他的伤是你打的，你怎么堕落成这个样子？罗燕，才多久不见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，还敢来教训我了？我不是教训你，我是告诉你，路走偏了。你少站着说话不腰疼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能落到今天这步？你从来没想过自己身上的问题吗？就算真有横财落到你手里，自己不争气，也一样守不住。你少跟我扯这些没用的东西。现在你想买厂，就得我点口。我买这家厂，不是为了跟你斗气，是想把它重新开起来。村里刚遭了冰雹，果子卖不出去，大家都指着这条活路吃饭。罗华，你也是这个镇上的人，在大是大非面前，应该不会故意挡道吧？少拿镇上的人压我，农村那点小打小闹，我早就看不上了。你还守着几块地、几个鱼塘当宝贝，我的眼光已经放到县城了。所以这家厂，你买不了。罗华，这是我的厂，我卖给谁，轮不到你说了算。你的厂，你欠的钱还清了吗？这家罐头厂经营不善，早就抵押给我大哥了。你想签字可以，可没有我点头，这合同就是一张废纸。你想怎么样？简单，你想买厂子，可以。先给我磕个头。罗华，你别太过分了。
你也别急着替他说话，你欠的债还在我大哥手里，真惹急了，别说卖场，你连这办公室都走不出去。还有，你那点菜地鱼塘加上酒店股份，全都打包卖给我。我念在咱俩好歹是堂兄弟，出1万块买了。你现在卖还能拿点钱，等我不高兴了，你可就1分都拿不到了。1万块买我的产业，还要我跪下谢谢你？不然呢？你以为自己兜里有2个钢镚就能跟县城里的人掰手腕了？罗燕，你那点本事，在村里吓吓人还行，出了村谁认识你？今天这字儿，只要我不同意，谁也签不了。这场我办定了，你拦不住。华哥说了，跟罗燕做生意的，一个都别想好过。住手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去你的吧！你们还有没有王法？少废话！华哥说了，谁敢帮罗燕卖货，谁就别想安生。都是一家人，咋差距那么大呢？人家罗燕是带我们挣钱，他罗华这是跟全村人过不去。他以前再混，也没干过这种事儿，现在连赵婶都敢打了，果子被冰雹砸了。好不容易有条活路，他还要把路堵死。阿燕，别管我们了，他们这帮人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。我们这瘦胳膊少腿，要不你去给人家服个软，道个歉，反正你们都是一家人。放屁！他们这票人，你越怕他们，他们就越得寸进尺。大不了老子不要这条命，跟他们拼了。别冲动，好勇斗狠只会让问题变得更复杂。砍树也好，砸果子也好，我都能跟他算。可他连赵婶都敢打，这事儿不能就这么过去。都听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这条路我说了算。谁敢接罗燕的生意，谁就是跟我罗华过不去。太欺负人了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这是要把我们全村往死里逼啊！他不是要带全村挣钱吗？我就让全村人看看，跟着他连货都出不了村。罗华堵了路，普通货运一时出不去，但我还有别的路。之前我就往这里投过合法鱼苗，红鳟、金鳟、鲟鱼，全是能正规养殖的冷水鱼。真正要打开高端餐饮线，靠的就是他们。成了，罗华赌的是散货运输，可这些顶级冷水鱼根本不用散卖，一条鱼就能顶几车果子。鱼塘里之前投过龙虾、螃蟹和贝苗，正好一起试试。还有意外收获。冷水鱼、虾蟹、贝类，再加上这颗珍珠，足够把那些大老板请进村了。罗总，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？红鳟、金龟、鲟鱼，还有这么大的龙虾和粉珍珠？货是真的，手续也是真的。你负责联系老板。好，酒店圈、私宴圈、珠宝圈，我全都请过来。罗华，你以为堵住一条路就能断我的财路？明天我就让你看看，真正的生意是别人抢着送上门。华哥说了，运货的车一辆都不准出去。让路！让，老板您慢走。这车牌好像都是县里有头有脸的人啊！赶紧给华哥打电话。事儿办得怎么样了？罗燕的货还出得去吗？华哥，货车是没出去，可进来了一堆豪车。豪车？对，一个比一个来头大，我们不敢拦，全放进村了。这么多大老板跑到村里去干什么？罗总，你说的顶级水产就是这里？各位贵客，先看看普通糖货。
这还叫普通糖货？这么大的螃蟹，我做餐饮这么多年都没见过。这批螃蟹我包了，龙虾我要，价格你开。贝类呢？罗总不是说还有极品贝类？鱼塘这批货能定多少定多少，今天先按到场顺序排。好，螃蟹给我排第一批，龙虾我也要1车，贝类给我留200斤。罗总，光鱼塘这批预定款就到账86万。罗总，你说的冷水鱼呢？在冷水洞，跟我来。这鲟鱼怕是有几百斤吧？这种货要是上高端宴席，光噱头就能卖疯。冷水洞这批不走散货，只做限量预定。限量好，越限量越值钱。罗总，我出50万定金，先订一批红鳟；我出80万，先订鲟鱼，我加钱，金鳟给我留一批。罗总，预定款已经破200万了。继续记，按顺序排货。华哥，他们不是货运不出去吗？怎么还卖上了？不可能，我把路都堵了，他哪来的买家？罗总，下批货一定先通知我，价格好说，只要品质稳，我长期订。这小子怎么就压不死？再让他这么翻身，大哥还怎么吞下他的产业？要是让大哥知道我把事儿办砸了，我就真完了。罗总，这笔钱加上你手里的现金，咱们足够再建一个厂了。虽然价格贵得多，但总比和他们死磕好。不必建厂。那你准备怎么用这笔钱？罐头厂又没辙，大河村那边还等着救急，这钱先捐了。可你现在也需要钱啊，罗总，你就是太善良了。钱我随时能挣回来，可乡亲们的心要是凉了，再捂就捂不热了。这次冰雹，大家损失都不小，我拿出200万，给村里做救急款。阿燕，你自己不是还要买厂吗？买厂的事儿我会想办法，这笔钱先给大家修路、补果苗、安置受伤的人。没事儿。阿燕，这份情，婶子记一辈子。要不是你，咱这年真不知道咋过。以后你说咋干，咱们就咋干。大家伙放心，眼前的困难只是暂时的，用不了多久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挣钱了。200万，他不拿来孝敬亲戚，居然拿去捐给村里那些外人。哼，这小子脑壳是不是坏了？自己厂子还没买下来，就先把钱撒出去了。就是，钱不给自家人，拿去给外人花，真是胳膊肘往外拐。华哥，罗燕把刚收上来的预定款全捐给大河村了，村里还给他送了锦旗。捐了？对，听说有200万。都到这时候了，还想着装好人，钱一捐，他拿什么买厂？继续盯着，等公开招标一开，他连门票钱都凑不出来。罗华，你以为我没钱了，可你不知道，真正能把生意做起来的，从来不只是钱。明天那场招标，谁敢去，谁就是不给花哥面子。哟，还真来了！刚捐了200万，兜里还剩几个钱，敢来招标？你能来，我为什么不能来？我来是拿厂子的，你来是丢人的。罗燕，胆子不错，我让罗华把路堵成那样，你还能来？你就是罗华背后的大哥。你现在把你的果园、鱼塘还有酒店股份全交给我，以后你跟着我干。我现在就让罗华滚蛋。华哥，我……闭嘴！你收人条件一直这么脏。
生意嘛，干净赚不到大钱。那你找错人了，我的东西不卖，我也不给别人当狗。有骨气是好事，就是不知道你的钱撑不撑得起你的骨气。土老哥罐头厂公开招标，现在开始，起拍价100万，100万，120万。罗燕，你不是挺能耐吗？继续啊！150万，180万，这不是明摆着压的吗？朱红鱼盯上的东西，谁敢抢？200万，220万。刚捐完200万，还敢喊到200万？罗燕，你装的挺像啊。240万，250万。你还出得起钱吗？出不起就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。罗燕，现在认输还来得及。你要是愿意把产业卖给我，我刚才的话还算数。我不卖。你要不了多久就会后悔没卖给我。经综合评定，土老哥罐头厂最终中标人是还用说吗？当然是我大哥罗燕。不可能，我的价格明明比他高，凭什么选他？有黑幕，绝对有黑幕！不可能，我的价格明明比他高，凭什么选他？朱老板，这次招标不是只看价格，还要看接手后的经营能力、工人安置方案、债务处理能力和社会评估。少给我扯这些虚的！罗燕虽然报价低10万，但他提交了完整的复工方案，有果蔬原料、水产供应、酒店销售渠道，也承诺优先补发工人工资。另外，他在大河村受灾后捐款救灾，稳定了原料村和受灾村民。这说明他有能力带动地方经济，也能保证厂子复工后的稳定供货。捐钱也能算本事？他那是装好人，能让村民信他，愿意跟着他干，就是经营能力的一部分。这怎么可能？好，好得很。罗燕，在里面靠几张纸赢了，不代表你真能拿走这家厂。你想干什么？签了，2万块，把你刚中标的厂子和相关权益转给我。2万块不少了，够你回村继续种地。2万块，嫌少？你也可以1分钱不要。罗燕，你一个人，没背景，没靠山，真以为中标就能翻天？不想死，就把字儿签了。刚才在里面不是挺硬气吗？现在出了门，你再硬一个给我看看。白纸黑字抢不走，就准备带人硬抢。我只看结果。今天你签，厂子归我；你不签，后果自负。罗燕，你不是喜欢带全村致富吗？你要是被打废了，我看谁还跟你干。谁敢动阿燕下试试？罗燕帮我们渡难关，你们现在还想抢他的场，还有没有王法？堵路、砍树、打人，现在又来逼签合同，你们真当我们大河村没人了？阿燕拿自己的钱救我们，今天谁要欺负她，先从我这个老太婆身上过去。罗华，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！阿健是带大家吃饭的人，你倒好，跟外人一起害他。你们少多管闲事儿！多管闲事儿！阿燕的事儿就是我们全村的事儿。对，谁敢动罗燕，就是跟全村过不去。罗华，你还有脸站这儿？你砍我们的树，堵我们的路，还打赵婶儿！你一家子以前就没良心，现在更不是东西。罗燕，今天算你运气好。不是我运气好，是你小看了人心。咱们走着瞧。以前我以为有钱才叫本事，现在才知道能让这么多人真心跟着他才是真本事。可惜我明白的太晚了。小心！
大爷，多亏您提醒。哎呦，年轻人，你这命大呀！这破牌子晃好几天了，我天天盯着，就怕砸着人。大爷，您这病怎么不去医院？去啥医院啊？厂里大半年没发工资，米缸都快见底了，我这还算能撑的。厂里有人孩子学费交不上，有人老人要钱断了，都指着这厂子活命呢。听说今天新老板要来。新老板，这破厂谁接谁倒霉，谁还管咱们死活？万一人家愿意发工资呢？别做梦了，谁会拿自己钱填别人窟窿？我买下的不是一座厂。阿燕，婶子厚着脸皮来问一句：这些果子卖不出去了，厂里能不能收？烂是烂了点，可削一削还能做罐头啊！要是真全烂地里，今年我们一家子就白忙活了。要是厂子还能开工，这些果子真能救回来。阿燕，能收不？你给句准话，乡亲们心里也有个底。能收。乡亲们、工友们，趁着这个机会，我还要给大家宣布一件好事情。这新来的小罗厂长到底行不行啊？别又是光说不练。可不是嘛，家里都快揭不开锅了，就指着这点工资呢。乡亲们、各位工友们，大家静一静。我知道“土老哥”这3个字，这些年让大家受委屈了，也让大家失望了。但是从今天起，这一切都将成为过去。我今天站在这里，只宣布3件事儿。第一件，从现在开始，咱们厂再也不叫土老哥了，它叫灵泉食品加工厂，是咱们所有人新的开始。第二件，补发过去厂里拖欠大家的所有工资。啥？我没听错吧？全都发了！老天爷啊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吗？第3件，我罗燕今天当着所有父老乡亲的面保证，从今往后，只要大家愿意跟着我，我绝不拖欠任何一个人1分钱的工资。不仅如此，到了年底，我保证大家人人都有分红。小罗厂长牛逼！小罗厂长牛！还好有燕子，这下我们有救了，咱们的日子有盼头了。镇上的原料、县里的市场，再加上酒店这条线，这盘棋总算是彻底盘活了。今年这果子真邪乎，个头大，水分足，甜的齁嗓子，还不是罗燕的独门秘方药水管用。以前看天吃饭，现在这收成翻着番往上涨。镇上要，县城要，酒店也要，咱这果子终于不用烂地里了。这一网比以前半个月倒的都多。鱼虾也是高产，鱼苗活得多，长得快，个头还大。这批送镇上，下一批送县城，酒店那边还等着呢。5000多，这个月工资5000多，你这比我儿子在外省打工还高啊！我给我儿子说，他还不信。我把工资账拍过去，他半天没回话。我家那小子已经买票回来了，说外头再好也不如回村跟着罗燕干踏实。多亏了罗燕啊，不然咱哪有今天这好日子？小罗厂长，县里又催货了，说咱这鱼虾不够卖。市里也催水果，说咱这口感好，让明天多送2车。以前愁卖不出去，现在愁货不够卖，这日子真是越过越有盼头。果子、回虾、厂子、酒店，这几条路总算跑通了。货跑起来了，钱也跑起来了，眼红的人也快来了。罗总，你找我。赵勇，
你以前是特种兵，身手和纪律都过硬，厂子摊子大了，运输线、果园、池塘都得有人护着。你说咋干，我听你的。我准备组建安保队，这事儿你来带头。放心，我当过兵，我把我战友们一起叫来，以后谁敢动咱村的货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饭碗端起来了，就得护住。谁敢砸乡亲们的饭碗，我就砸他的锅。周正，您来了。听说你们这里的菜很出名，最近都没什么胃口，吃什么都吃不下。您来对了，今天这桌菜保准让您多吃2口。周正，怎么了？周正，您慢点儿。这些菜哪来的？来自林泉食品加工厂供货，罗燕是那个厂的老板，也是我们酒店的大股东。好，我先下1000万的单，后面还有。周总，您下1000万的单？只是开始，后面还有更多，货要稳，别给我掉链子。罗燕，省城龙头企业老板周正那边定了，先下1000万的单，要求我们最快时间送货。还有别的要求？有，他希望我们在省中建一个站点，方便以后集中供货。可以，省城站点确实该搞了。灵泉不能只卖嘴上的生意，得做成一条能赚钱，还能让大家日子好过的路。罗总，全装好了，这趟要是稳住，咱厂就真打进省城了。路上我亲自盯着，货重要，人更重要，路上别大意。罗燕到底哪来的钱？天灾人祸都砸他头上了，他还捐款补工资盘厂子，现在又接省城1000万单。他就算把山卖了，也凑不出这么多现金。这小子到底是从哪儿蹦出来的？华哥，我知道一点。说，罗燕以前就是个送外卖的，穷的全村都知道。他是分到奶奶那间老屋之后，才突然发家的。老屋？对，当时全村都笑话他捡了个破烂，可他搬进去没多久，就包山养鱼开厂，钱跟流水一样往外拿，这里面肯定有事儿。盯住那批货，我倒要看看你这钱到底是从哪儿来的。这趟路那边人杂，路上你一定小心。罗总，您放心，货在人在。今天这单能成，大家都有功，厂里每人发1000块奖金。罗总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罗总，你是我见过最好的厂长，我这工资再加这1000块，比我儿子在外省打工还高。我跟我儿子说，他还不信，非说我吹牛。我家那个更绝，听完直接连夜买票回来了，说要回来看看这厂到底有多硬气。跟着罗总干，心里踏实。早知道罗燕现在能折腾成这样，当初就不该那样对他。现在说这些还有啥用？人都走远了，他现在又发钱，连厂里工人都得沾光。咱们当初真是把路走死了。要不咱们找机会去给他认个错，讨个好。我可不去。罗燕那种人就是个白眼狼，他小时候我还请他吃过面来，现在有钱全忘了。朱总，我知道罗燕的秘密。2年前那场鲍鱼宴，我亲眼看见他偷偷摸摸拉着东西往城里去。什么东西？我没看清。可那天之后，他就开始包山种地，村里人都知道他以前就是个穷送外卖的。还有罗燕奶奶，我记得是大户人家逃难来的千金，祖上有钱得很。那老屋里肯定有东西，怪不得一个穷小子突然翻起来。还有冷水洞，罗燕在那儿弄了不少野生海洋生物去卖，贩卖野生动物，这可是违法的事情啊！这就够了。喂，老刘，我要举报罗燕，对，巨额财产来源不明，还有非法贩卖野生海洋生物，我这里有证据。朱总，这是罗燕明天有一批价值上千万的特级海鲜，要走省道送给省城的大老板。您是想花重金找一批敢玩命的，半路劫道。只要人被抓，货再出事，灵泉厂就得塌。同志，你们这是？罗燕在不在厂里？在办公室呢。啥情况？谁犯事了？咋警察都来了？不知道啊，看着是往办公楼去的。不会是外头有人闹事吧？罗燕，你事发了，赶紧滚下来认罪伏法。他谁呀？
咋一张嘴就这么损？同志，找我，罗燕。我们接到举报，你涉嫌倒卖国家珍稀野生动物以及巨额财产来源不明，请你配合调查。啥？倒卖野生动物？这不胡扯吗？同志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罗总是好人啊。相关情况我们会查清楚，在调查期间，厂子也需要依法配合检查。查就该好好查，这种来路不明的厂子不查才怪。同志，罗总真不是坏人，他给我们补工资，还给村里收果子。他要是坏人，那谁还能算好人？肯定是有人眼红。罗总刚接了省城大单，马上就有人来举报，这也太巧了吧！我们厂好不容易活过来，不能说查封就查封啊！什么好人？你们都被他骗了，他就是个倒卖生物的贩子。罗燕，你不是很能耐吗？捐款、补工资、接大单，钱从哪来的？今天你倒是给大家说清楚啊！朱鸿飞，你来的这么快，看来这举报跟你挺熟啊。罗燕，你买罐头厂的钱全是猎取野生动物换来的，那些都是国家财产。你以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今天谁也救不了你。证据呢？我当然有证人。我来作证。你还是罗总亲戚的，自己亲戚你都害，你还是人吗？朱鸿飞，你个黑心玩意儿！前一个厂长就是被你逼得跳楼自杀的，现在我们日子刚好点，你又来害罗总。罗长秀，你真不是东西！罗总发达了没往村里，你倒好，转头就来捅刀子。都安静，一个一个说。罗燕以前就是个穷送外卖的，自从继承荒山和老屋，突然就发财了。我亲眼看见他卖鲟鱼，那些东西都是冷水洞里的，都是荒山里的国家生物资源。我这是大义灭亲！你放屁！你们这帮生儿子没屁眼的黑心玩意儿！罗总救了我们厂，救了我们一家老小，你们这是想把我们饭碗砸了呀！不管怎么说，都改变不了罗燕你违法的事实，下辈子就在里面过吧。罗燕，举报内容很严重，请你配合调查，如果没有相关手续，厂子也要依法查封。罗燕，怎么不说话了？怕了？我还以为你是什么枭雄人物，没想到也是个下三滥货色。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嘴硬！林月，去楼上办公室，把我抽屉里的东西拿下来。好。别白费力气了，你现在乖乖认罪伏法，还能争取宽大处理。等你倒了，你的厂、你的地、你的一切，我都会全盘接收。你做梦不答应！想想罗总的厂，先问问我们这些工答不答应？一群臭打工的，也配跟我叫板？警察同志，你们可千万别被他骗了，他最会装。以前穷的连饭都快吃不上，现在突然这么有钱，肯定不干净。你闭嘴吧，亲戚做到你这份上真丢人。罗长秀，你这种人，谁沾上谁倒霉。罗燕，东西拿来了。同志，证据在这儿。这是省市里给的证书，罗总果然是个大好人。先别急着看这个，同志，您先看这个。朱鸿飞以前强买强卖，放高利贷，逼着不少厂子贱卖，这些都有记录。前一个厂长就是被他们逼到跳楼的。朱鸿飞，你还是人吗？这几张是他们雇人打村民、砸果园、毁菜园的照片，还有视频，也都在这儿。原来是你们！你个黑心烂肺的东西，连地里那点收成都不放过！罗总帮我们补工资，帮我们卖果子，你们倒好，专门来害人。你少在这儿装，你那些奖章证书能说明什么？你钱来路不明，照样有问题。你急什么？朱鸿飞，你涉嫌多项犯罪，我们已经跟踪你很久了。今天过来本来就是为了抓你。你们为什么抓我？你涉嫌强买强卖、放高利贷、雇凶滋事、寻衅伤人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抓捕。我报的警，你们抓我干什么？举报不代表你就干净，你的证据我们早就掌握了，不过小罗同志提供的更丰富。罗燕，你别得意，你给我等着，抓得好！这种人早该抓了。你不是挺能吗？现在怎么不叫了？罗燕同志，谢谢你配合。你们厂这段时间的情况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像你这样的好企业家，我们肯定不会轻易上门，应该的。罗燕，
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你的货还得完。罗总，赵勇已经押着那批货走了，会不会出问题？周老板那边不好惹，这单要是出一点岔子，以后合作就全悬了。朱鸿飞那人心狠手辣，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我也觉得不踏实，怕他再整幺蛾子。这单要真出事儿，咱厂就麻烦了。没事儿，我早料到他会动手。罗总，那可是省城的大单，真不能大意啊！要不我们报警吧？做生意，走一步看三步，等刀架到脖子上就已经太晚了。这批货你别只走一条路。罗总，你是说真货走水路，假货走陆路，按我的路线走？罗总，还是你想的周到。路要是太顺，反而容易出事。明白，我照你说的办。罗华，这咋回事？这几个半路上想动货，我直接把他们拿下了，都带走，回去再审。爹，你帮我说句话，我们都是一家人啊，我不想坐牢啊。你自己是个啥玩意儿，心里没数吗？吃里扒外的东西。你现在知道喊弟弟了？你以前欺负人家的时候怎么说？你这声弟太沉重了，我当不起你弟弟，好好改造吧。罗总，你也太神了，这都能料到。朱鸿飞那点小心思在你这儿根本不够看啊！罗总牛逼！罗总，你总能比别人多看一步，真让人不服都不行。这还不算完，朱鸿飞的产业我也该全盘接收了。罗总，相关部门的人来了，请坐。罗总，今天来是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你说，朱鸿飞名下那些产业，我们已经查清了，非法所得的部分依法肯定要没收，但他手底下还有几家超市、商铺，还有一些合法经营的公司，里面牵着不少人就业，不能一下全停。你们的想法是？相关部门将依法对资产进行公开拍卖，希望罗总这样有实力的企业家能积极参与。朱鸿飞的产业可不少，能值不少钱。你形象好，县里口碑也硬，灵泉厂现在又是龙头企业，要是你来接盘，员工饭碗能保住，大家也能稳下来。我们这边也会给你扶持，手续、政策资源在政策范围内能配的都给你配上。可以，那就好。这事儿要是你负责，大家心里都踏实。省城的度假村也一起收购，有点远吧？这度假村听说笑好一直在亏钱，朱飞鸿当初一直想脱手，没人要。反正本来就要在省城建个站点，而且我还有其他的安排。罗燕，我是来求你的。罗华他知道错了，有话直说。我想请你念在亲兄弟的份上，给他写个谅解书，少判2年，早点出来。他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高抬贵手，给他一条路。大伯，他不是一时糊涂，是一步步把事儿做绝了。我要是替他开这个口，对不起厂里这些人。罗燕，抛开过去不谈，他总归是你哥哥呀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他害人的时候就该想到今天这一步，该咋判咋判。谅解书我不会写。罗总，朱鸿飞那边的产业，咱们现在基本都接下来了。这么一来，咱厂的摊子是真铺开了。就是省城度假村可能有点风险。度假村对别人来说有风险，对我而言也许是新的机会。1个月前，灵泉厂还只是县里一座快倒闭的破厂，现在朱鸿飞留下的超市、商铺、仓储、冷链都汇并了灵泉。从此以后，灵泉食品加工厂正式升级为灵泉集团。县里是根，省城是口子，这一步站稳了，灵泉就能把货卖到更远的地方。罗总，这个度假村项目之前亏得很厉害，朱鸿峰砸了几千万都没盘起来。位置不错，有山有水，底子还在，有风景。可价格不低，位置太偏僻了，周围没什么人，还只是烂尾半成品。如果想要运营，接下来还要继续投钱啊。项目废不废，也得看落在谁手里。罗彦真把省城那个度假村买下来了。我早就知道，他就是有俩钱烧得慌。听说那项目挺大，大有啥用？那就是个赔钱坑。朱鸿飞都砸手里了，
他罗燕还当宝贝买回去。你咋知道？我亲耳听见的。一个度假村你都能砸成这样，几千万丢进去，连个响都没有。周总，我错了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没人接，你就自己填这个窟窿。老板，您放心，我只要把罗燕的秘密挖出来，就足以弥补亏损了。你就看着吧，罗燕这回买的不是度假村，是个大窟窿。那他要真赔了呢？咱家也有人在厂里上班，赔才好。他不是能耐吗？这回看他咋翻身。罗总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周正那边发来通知，说我们严重违约，没有把货送到，要我们赔偿违约金。可那批货明明是赵勇亲自送过去的。看来，省城这盘棋开始落子了。赵勇，那批货到底怎么回事？林总，那批货是我亲自押送的，我可以保证，货肯定送进了他们仓库。他们现在说没收到。不可能！我当时不放心，还特意和对方拍了视频，交接单我也签了，数量、箱号、时间我都看过，没问题。赵哥，货我们点过了，没问题。您在这签个字儿，就算交接完了。行，哥几个回头喝两杯。你被人下套了。妈了个巴子，罗总，我真没想到他们会来这一手。根据合同，如果认定我们没按时交货，要赔上千万违约金。更麻烦的是，周正之前打来的预付款已经拿去买度假村了。罗总，是我害了你，要不是我签了那个单子，也不会出这事儿。勇子，这不怪你。罗总，可货是我送的。对方有备而来，坑早就挖好了，换谁去，结果都一样。罗总，那现在怎么办？最近拓展太快，酒店这边账上的钱也不多。喂，罗总，省城的周老板要和你单独见面。行，我去见他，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周总这杆漂亮，一般人练10年都打不出来。罗燕，你来的挺快。周总找我，当然得来。别叫得这么客气。今天找你来，不是喝茶，是算账。你货没送到，钱和违约金都得赔。合同白纸黑字写着，赖不掉。货明明进了你们仓库，当时我的人还拍了视频。视频？乡下人就是乡下人，以为拍个视频就能当证据了？估计以前送外卖送惯了，以为签个收就算完事儿。周正，你这么大老板，玩这种脏招不嫌掉价？脏不脏不重要，有用就行。你那批货是进了仓库没错，可签收方不是我公司的人。然后呢？你就可以不认账了。你们擅自把我的货交给别人，给我们公司造成了巨大的损失，这个责任谁来负？听懂了吗？你货交错人了。这种低级错误，也就小地方来的老板会犯。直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聪明，这才像谈事儿的样子。退预付款，赔违约金，你们灵泉厂现在拿得出来吗？听说你刚买了度假村，账上的钱都压进去了，现在让你赔上千万，你公司怕是拿不出来吧？人家刚当上集团老板，还没做热乎，怕是今天回去，总部牌子都得摘下来。我也不把你往死里逼，给你一条活路。说，把你手里的厂子、冷链、超市、商铺、度假村，还有你那个秘方，全都交给我。我可以不追究这次违约责任，还大发慈悲给你100万。100万，就想买我全部家底？罗燕，你别嫌少，你以前送外卖，100万够你跑几辈子了。周总这是心善，还给他留点饭钱。要我说，1分钱不给，他也得乖乖把产业交上来。我就说，朱鸿飞没这个脑子，什么意思？举报、截货、度假村违约通知，一环扣一环。朱鸿飞没中货色，顶多会咬人，不会下棋。你才是朱鸿飞背后的老板吧？看来你也不算太笨。朱鸿飞拥有的一切本来就是我的，你真以为这个便宜有那么好捡？可惜，你知道的太晚了。
罗燕，你这人有点本事，我手底下正好少个有头脑的人物。什么意思？朱鸿飞那个位置空出来了，你要是愿意跟我干，我给你的权限比朱鸿飞还大，保证让你吃香的喝辣的。罗总，这可是周总抬举你，多少人想攀都攀不上。你有秘方，有脑子，跟着我，省城这块盘子，你也能分一口大的。我自己的饭碗端得挺稳，不用跪着吃别人的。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我不爱喝别人递来的脏酒。你别把自己太当回事了。你扳倒的朱红林，就只是我手底下一条狗，听话就牵着，不听话就弃了。打败一个弃子，就真以为自己赢了？这些年，他替我干了不少脏活，现在被盯上了，我正好顺手丢掉。你收购的那个度假村，也是我不要的烂摊子，几千万砸进去，半死不活，卖没人要，留着天天亏。那地方狗路过都嫌荒。你倒好抢着接，罗燕，我还真得谢谢你替我把坑填了。签了他，拿钱走人，相安无事。不签呢？不签，违约官司我跟你打到底，上千万赔偿先压死你。你公司刚扩起来，经得住几天折腾？银行那边，我一句话，你1分钱都贷不到。供应商会断货，客户会退单，员工也会跑路。到时候你那个灵泉集团牌子还没挂热，就得摘下来。还有你那个秘方，你以为我查不到？你亲戚里有的是人想卖你，是吗？罗燕，你一个送外卖出身的乡下小子，能爬到今天不容易。我给你100万，是给你留条后路。拿钱走人，起码还能当个富户。最后问你一句，签还是不签？周正，你这不是谈生意，是抢饭碗。可惜，我罗燕的饭碗端不走。行，罗燕，你有种，那你就等着死吧！罗总，周正那边法务起诉了，来得还挺快。这个周正的能量确实不小，比朱鸿飞强上一档。现在我们不但要退预付记，还要赔天价违约金。他那边还放话说要把咱们公司往失信结生人名单上送，这样下去我们迟早得完。罗总，运输线也出事了，咱们的车子在路上被扣了3次，不是说超载，就是说手续不全。物流园那边呢？更麻烦，到了物流权，那些工人宁愿坐着闲聊也不肯接咱们的活。我打听出来了，周正放了话，谁要是敢碰灵泉的生意，就是跟他过不去。接下来的1周，灵泉食品加工厂遭到了周正全方位的报复。王总，咱们合作这么久了，货的品质您是知道的，能不能再给我们几天时间？林总，不是我不帮你，周正那边发话了，我家小公司扛不起，你们这单先退了吧。客户都怕遭到报复，一个个要求退掉订单，灵泉厂进入了生死存亡危机状态。罗总，不好意思，现在风险太高，这笔贷款我们暂时批不了。之前说好的500万，现在就不批了。现在这情况没办法，连银行之前答应的500万贷款也被拒绝了，还要求我们把之前分期的过桥资金立刻还清。我早说了，罗燕那钱来路不干净，这回周老板亲自收拾他，他还能蹦到几天？周总，我跟你说，罗燕突然发财，肯定跟他奶奶老屋和冷水洞有关，还有那个秘方，我看80%也在那儿。您放心，只要能把他弄倒，我这边还能帮您打听。罗总，公司里不少员工递了辞职申请。多少人？不是1、2个人，是一批批都辞职了。他们都觉得灵泉厂扛不过这一关。林总，对不住了，我家里还有老人小孩，真不敢赌。这公司现在官司催债退单一堆，留下来迟早也得死。林总，你能力强，去哪儿都有人要，真没必要跟着一起耗。燕子，听叔一句劝，别硬撑了。周正那种人，你斗不过，这可是1000多号人的饭碗，你要是再不低头，大家都得跟着你完蛋。再怎么样，也比你以前送外卖强吧？谁让你们进来的？我们也是为你好，你别不识好歹。现在村里就靠着这个厂吃饭，你倒了，我们也没饭吃。所以你赶紧服个软，把厂子交出去，
别连累大家。这是我的厂，你们靠我过活，还叫我别连累你们，谁给你们脸了？你啥意思？本来你们进入公司，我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现在你们不想干，现在就可以走。罗燕，我们是你长辈，你居然这样和长辈说话！从今天开始，你们几个全部开除。灵泉集团不养吃里扒外的人。我是你二伯，你居然开除我？开就开，你还真以为我们稀罕？周总早说了，你这破集团撑不了几天，等你倒了，我们去省城龙头大公司上班，比跟着你强100倍。就是，到时候你求我们回来，我们都不回。再不走，我就叫保安来请你们走了。他们都走了，你为什么不走？罗总，我跟着你走到今天，不是为了混日子，咱们有困难就一起扛。我信你，以前那么多别人觉得没路的事儿，你都能闯出来。这次也一样，我信你还能赢。罗总，我没事，就是没睡好。别说话了，一切有我。现在正好剔除一些毒瘤，给公司瘦瘦身。林月，还得辛苦你在公司坚持1个月，我要离开一趟公司。罗总，你要去哪儿？赵勇，这1个月内公司的安全交给你，谁闹事谁砸场子直接处理，保护好林月。明白，我会保护好嫂子的。我们不是那种关系，不要乱说。罗总，现在外面都在盯着我们，你一个人出去太危险。最后再坚持1个月，我不会让你们失望。他们眼里的烂摊子，到了我手里，就得变成摇钱树。这1桶水下去，青云山就该换个活法了。这哪是烂摊子，这是老天爷送到我手里的金饭碗。我靠，这是什么地方？仙境吗？家人们，我好像发现了一个不得了的地方。这里不是普通景区，这简直就是人间仙境。陶渊明写的世外桃源，原来真有。你们看，这是不是保护动物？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鸟？我没看错吧？这些东西现在还能看到。您好，请问您是这里的工作人员吗？不是。那您是？这是我的景区。您的景区？这里都是您一个人弄出来的？地方脏了总得扫扫，你随便逛，别破坏东西就行了。您一个人打造出这样的仙境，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。你来干什么？不用担心，我是来报信的。听我说，
明天周正要带人来拆场子。你会这么好心？我知道你们不信我，但我现在是真心回国了。这不是罗华他爹吗？儿子进去了还好意思出来？以前他们家咋对罗燕的？现在遭报应了吧？以前我也这么看罗燕，现在轮到自己身上才知道这滋味不好受。我以前不是东西，我现在就想给孩子赎罪。罗总，林月，带人来青云山度假村帮忙。罗总，厂里的人都跑完了，现在根本没人守。不，还没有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去找过他们，赵婶儿、老李，还有厂里那帮老师傅，大家都在等着燕子的消息。哎呦妈呀，这地方也太峻了吧！我咋感觉自己走错到神仙窝里来了？我的亲娘哎，这是度假村，我还以为一脚踩进天宫了呢。罗总，这哪是度假村啊？这是把省城老板的钱袋子往外拽啊！别光看景，跟我来。哎呦，这不是人参吗？咋跟萝卜似的往外冒啊？这么多老参啊！这哪是药田，这是钱地呀！这灵芝咋长得跟锅盖一样大呀？这山药都快长成精了！罗总，这些要是让省城那些老板看见，肯定得急疯了。罗总，这么多名贵药材，手续没问题吧1个月前就办好了，该有的手续都有。这下谁也挑不出毛病了。联系省城那些老板，让他们过来看看。我马上打。王总，我们这边有一批很特殊的药膳食材，您要不要过来看看？林总，不是我不给面子，现在谁不知道周正盯着你们，我不方便过去。李总，您之前不是一直想找高端药膳食材吗？我们这边现在有现货。我听说你们跟周正闹得很僵，这个节骨眼儿我还是不掺和了。他们还是怕周正报复，不敢来。该来的总会来，急什么？这人参是真的，给我查一下这个灵泉仙境在哪儿。喂，王总。林总，你们那地方我刚刷到了，地址发我，我现在过去。李总，刚才是我话说早了，那批药材你给我留着，我马上到。还有位吗？给我留一个，别让别人先定了，我带人过去。位置发我，马上出发。罗总，电话打爆了，他们都要来了。怕周正的人不少，可怕错过好东西的人更多。这灵芝也太大了吧！我活了大半辈子，就没见过这么多稀罕东西。我平时也算见过世面了，今天站这儿，咋感觉自己跟土包子一样？罗总，他们都看傻了。让他们看，真东西不怕看。这个山菌我要了，多少钱？你开。凭啥你要？我先看上的。那灵芝给我，我出双倍。我出50万，先拿一批。我出80万，给我留药膳包和黄精。那批天麻我全包了，价格你们别给我争。一个一个来，别挤，先登记。东西可以卖，但不能乱抢。谁要什么，按规矩来。罗总，你定规矩，钱不是问题。对，只要东西给我留住，怎么定都行。刚才那些只是普通货而已。啊，刚才那些还叫普通货？这是人参，这参得多少年份？这东西拿出来卖，罗总，你真舍得？我出300万，300万你也好意思喊？我出500万，800万，这参我要了。800万，罗总，你把这参让给我，我欠你一个人情。以后省城有事儿，你一句话，用妥省城商超渠道，只要你点头，这参归我。我可以帮您介绍3家酒店，不，5家。都安静。王老板也来了，全国前10强企业的老总，他都开口，咱们不好争了。罗总，这株人参我要了。王老板，这东西大家都看上了，我出1000万。1000万不够，我还可以再加。罗总，我家里人重病卧床，医生说现在就缺这种顶级老参地命。今天这个人情，我王某记一辈子。人参给你，多谢。
到账了，赵勇。林总，周正带了很多人来拆厂子了。周正，他还敢拆你的厂？回厂，兄弟，你放心，我帮你收拾他。大家都听好了，灵泉厂延期交付，严重违约欠款。现在这里的一切都由我们万和集团接管。进去，给我拆！值钱的设备全拉走，没用的直接砸了，腾地方。不许动！这是我们的厂子，你们凭什么抢东西？谁敢往前一步试试？凭什么？就凭你们那个罗燕是个彻头彻尾的输家，他躲哪儿去了？是不是欠了债，吓得躲在被窝里哭呢？罗总那是去跑业务了。等他回来，有你们好看的。业务？他现在连裤衩子都快赔光了，灵泉已经完了。现在的灵泉姓周。周正，还没到最后期限，你带人强闯工厂，这是犯法。赵勇，你不过是个看家护院的狗，罗燕都快破产了，你还在这笑什么钟？只要我还没倒下，你就别想动工厂一根螺丝。看清楚了。违约金3000万，罗燕拿什么还？他输了货，输了厂，现在除了这一身债，他什么都不是。今天这厂我收定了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谁敢拦，就给我往死里打！哟，罗总。终于舍得露面了，我还以为你跳江了呢。周正，带这么多人在我厂子里闹事，手续带齐了吗？合同、公证处证明、资产抵债书，样样齐全。罗燕，你拿不出那3000万的违约金，这厂子现在就是我的。你的如意算盘可能要落空了，这个厂你没资格接。死到临头还嘴硬。你还有钱赔吗？罗老弟，不好意思，路上有点堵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周正，你刚才说谁完了？王总。这是我们和灵泉的合同纠纷，您可能不太清楚。哼，我不需要清楚，我只需要你清楚，罗燕是我的好兄弟，你跟他过不去，就是跟我过不去。王总，没想到您也来了。既然罗燕跟您有交情，今天这个面子我给。罗总，算你运气好。厂子我今天先不动，违约金的事儿咱们后面慢慢算。这小子居然还有全国10强企业的王总称台，这些老东西个个人老成精，可不能让他们看出端倪。撤。慢着，罗总，我放过你是看在王总的面子上，你可别给脸不要脸啊！我不需要你放过。3000万违约金，加上之前欠你们公司的预付款，一共3800万。就在刚才，我已经全额汇入了你们公司的账户。你哪来这么多钱？你不是把剩下的那点家底都拿去省城补货了吗？周正，你记清楚了，现在不是你放不放过灵泉，而是我罗燕放不放过你。罗燕，我没想到你居然真的把违约金打来了，真不知道你这种脑子是怎么干到这种层次的。怎么会有这种白痴？货被我吞了，居然还给我打款。罗老弟，钱留在手里周转才是正道。你这一下把血抽干了，工厂接下来的运转怎么办？而且这家伙做事不讲究，你应该是被他坑了吧？谢谢你了，讲诚信的罗总。下次有货继续发我啊，不过你可不能再弄丢了。罗总，人抓到了。小李，罗总，还真让你算准了，这小子想去火车站跑路，被哥几个堵住了。货在哪儿？就在周正城西的那个私人仓库里压着呢。罗燕，什么我的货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是不是你的货？
等警察一查批次号就知道了。周正，这仅仅只是个开始，属于我的东西，我会让你一点一点吐出来。周正，货在你的仓库，你还让罗总赔违约金？王总，您别听他们胡说，这肯定是罗燕设局害我。把你知道的都说出来。是周总让我签收的，他说签完就让我离职，还给我钱，让我出去躲一阵。周正，你真不是东西！热烈的马，你们这是把人往死里整啊！闭嘴！一个员工乱咬人，也能算证据？别急，证据不止这一个。你站得太高，可能忘了，朱鸿飞身边那个罗华是我堂弟。罗燕，以前是我们家对不起你，过去的事儿先不说了，我只救急不救穷，这钱不用你还。这是罗华留下的手机，我翻过，里面有些东西可能对你有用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就知道你迟早会动那批货，所以送货前，我让人在货里装了定位器。你早就防着我，你故意等我往里跳。路是你自己走的，坑也是你自己挖的，我只是没拦着你跳。周正，你这手段太脏了。周正，你涉嫌合同诈骗、商业敲诈、恶意侵害企业经营等相关犯罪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。不可能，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我是受害人。是不是受害人，跟我们走一趟就知道了。我就是传几句话，我啥也没干啊！你涉嫌造谣污蔑、泄露商业信息、协助他人设局，跟我们回去调查。做生意不是靠坑蒙拐骗，想把生意做长久，就得讲良心，守规矩。罗总，今天这局我服了。王总严重了。不严重，你这种人放到国际上也能有一席之地。到了这个层次，见不得光的手段已经不够看了。一个企业能走多远，看的不是谁下手黑，是老板有没有格局。王总这话说到点子上了。罗总，后面的路，我王某愿意陪你走一程。这段时间厂里风声不好，你们还能留下，我记着。罗总，咱也没想那么多，就觉得不能走。厂子刚好起来，我们舍不得。留下来的员工，每人发10万红包。10万？罗总，你这是把我们真当自己人啊！值了，跟着罗总干，真值了！都愣着干啥？还不谢谢罗总？罗总，以后你让我们干啥，我们就干啥。这辈子，我就认灵泉这个厂。10万红包，我咋就没多撑2天？完了，我这回是真把金饭碗扔了。周正都倒了，灵泉还能起来，我当时咋就慌了呢？10万红包全没了，你冲我喊啥？当初不也是你自己要走的？你少装！要不是你天天说罗燕要完，咱们能离开？那你不也信了？现在钱没了，倒全怪我。大哥，现在咋不吭声了？以前不是挺能说吗？就是啊，罗长胜，你以前一张嘴可没少挤兑罗燕，现在装哑巴了。这下好了，钱没了，脸也丢光了。早知道再忍几天，咱现在也跟着发财了。这套房子我要了，多少钱？每天1万，只租不卖。1万就1万，先给我定10天。我也定，给我来20天。药膳套餐给我安排上，价格好说，我要长期名额。先充500万，我充800万，优先给我拍房。罗总，这钱来的也太猛了，我手都快记不过来了。别光顾着高兴，钱收了，事儿就得给人办漂亮。林总，以前是我眼皮子浅，我想回来继续干。我那时候也是害怕，真不是不念厂里的好。罗总，回来求职的人不少，还有几个是当初跑得最快的。
能干活的留下，心眼歪的挡外头。人可以回来，要害地方不能让他们碰。明白。兄弟，麻烦你通融，你们罗总是我大侄子。对，我们头七真有急事儿。哎，罗总说了，任何人没有预约不能进。那你帮我们说一声，就说他大伯来了。燕儿，哎呀，可算见着你了。燕啊，之前是我们糊涂，说错话，站错队了。对，都是一时糊涂。现在外头没人要我们，省城那边也没影了，家里日子是真难。你看，咱们毕竟是亲戚，能不能让我们回集团干点活，扫地搬货都行？你们以前不是说跟着周正去省城大公司比跟着我强100倍吗？那不是被猪油蒙了心吗？罗燕，我们真知道错了，你给个机会，我们肯定老老实干。让人咬过一口，再伸手就得看清楚。公司可以给人机会，但不能一遍遍把刀递给背后捅人的人。罗燕，我们可是亲戚啊！有些人不能再放回公司。回去吧。10万红包到账了，这回真是熬出头了。还有新合同，工资又涨了，过年能给家里盖新房了。本来也该有咱一份的，谁知道罗燕还能翻身？还不是你天天说他完了，你少赖我，你不也跟着走了？周正倒了，灵泉集团也算在省城站稳了脚。从今天开始，灵泉集团总部就设在青云山度假山庄，厂子供货，山庄接客，省城做口子，全国跑市场。以前这些东西只能摆在大老板桌上，现在普通老百姓也能买到，吃得起。这红包沉得我手都发抖。10万，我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我家分了20万，20万，这回孩子娶媳妇的钱有了。以前发工资都指望不上，现在还能分红，这日子真是翻过来了。这钱不是我施舍给大家的，是大家伙一筐果子一车货，一把力气干出来的。阿燕，跟着你干，婶子这心里踏实。早知道当初就不该站错队。10万、20万，本来我也能有的。哎，你不是罗燕家的亲戚吗？你跑啥呀？各位，这位就是灵泉集团的罗燕罗总。这个年轻人值得大家认识。靠王老板牵线，灵泉终于进了全国商超。以前我们是把货送进县城，现在是一车一车往全国发。灵泉的货从大河村卖到全国各地，越来越多老百姓也能吃上咱们灵泉的东西。灵泉集团年收入突破上亿，也正式挤进了全国500强。大伯，罗燕，你咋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我现在这样没啥好看的。我今天来是想跟你说一件事儿。啥事儿？进灵泉集团吧。你年纪大了，别再捡垃圾了。罗燕，我以前那么对你，你还愿意拉我一把？你拿出罗华手机的时候，就早已经一笔勾销了。我以前瞎了眼，跟着他们欺负你，还帮错了人。我现在想起来，恨不得抽自己2巴掌。
从你拿出证据那一刻，过去的事儿就一笔勾销了。你真不怪我了？我不是六亲不认的人，你能回头，我就给你一条路。罗烨，大伯对不起你呀！走吧，你和小雨的日子该重新过了。同志，求你们了，我家里人等着救命，能不能先卖我一只老参？急救药材要登记，还得走流程。这么好的药材还用这种原始方式卖，太可惜了。我不是白拿，我付钱，我真是救命用。医药资源应该进入专业体系，不是靠谁哭得急，谁就先拿。怎么回事？罗总，这位家属想买急救老参，谢尔曼先生说要先进入他们集团评估。罗先生，我是谢尔曼，国际医药集团 CEO。灵泉的规矩，什么时候轮到别人来定了？我只是提醒你，真正的医药市场只看标准、认证和渠道。正常价，急救登记，要先给他。明白。罗总，谢谢，谢谢你。先救人。你有善心，但善心替不了体系。体系要是挡着救人，那就该让路。罗先生，我不是来买药材的，我是来帮你把灵泉药材送进国际医药体系。你怎么帮？独家代理，灵泉所有药材只能交给国际医药集团评估、包装、认证、销售。所有，包括灵泉先进的药膳渠道，也要给我们预留。价格比市场低30%，这是进入国际体系的成本。成本让我出，利润你拿。罗先生，单独看一支人参，你觉得它很贵，可放进全球供应链里，它只是一个品类。在我这里，药材先是救命的东西，然后才是生意。这句话很好听，但市场不会因为好听就改规则。没有我们的临床背书，没有海外渠道，没有合规团队，你的药材只能停在这里，被人当成猎奇的土特产。救命的东西，到你嘴里就成了土特产。在没有被国际体系承认之前，它只能是。谢尔曼，话别说太满。我见过很多像你这样的人，有资源，有运气，也有野心，但他们最后都明白，世界市场靠的不是热血，是规则。那要是规则不让路呢？那就进不了门。门打不开，我就自己修一扇。从今天开始，灵德走自己的康养医疗路。同志，求你们了，我爸在医院等着救命，能不能卖我一只老参？钱我们凑，手续也带了，真是救命用。急救药材要核实，还得登记。罗总，今天来了好几家，都是冲着急救老参来的。病例真实，用途真实，就走急救通道。罗总，真能卖？救命用，不吵架，按正常价走。罗先生，
我建议今天所有急救药材暂停发放。凭什么？没有国际临床评估，没有统一监管，这些药材直接流向患者，风险很大。可我们等不起啊！医学不能靠着急决定，那我爸怎么办？交给专业机构才是对患者负责。你说的专业机构就是你们国际医药集团？我们可以封存评估，统一保管，统一分配。说白了，就是想抢药。罗先生，你坚持发放，出了问题，林泉担得起吗？罗老弟，这事儿得稳，别让人抓把柄。资料、培育许可证、检测报告、流通备案、急救调治表、合作医院反馈记录全在这里。这些只是夏国文件。这是夏国的地界，林泉先按夏国的规矩办，手续齐，流程也清楚。核实病历，登记签字，发药。明白。谢谢罗总。你这是把风险往自己身上揽。救命的事，我从不往后躲。罗总，昨天了灵泉老参的病人稳住了，指标也在回升。院里几个专家都想了解灵泉药材，真的能救人？快，先给我登记。罗总，我们想正式了解灵泉药材的数据和反馈。谢尔曼，有没有用，不是你一句话说了算。个例不代表体系，那就从一个个病人开始。罗总，医院的人都主动找上门了，咱们这药材是真打开口子了。药材贵不贵不是最重要的，能救人的药材才是灵泉的底气。罗先生，我再说一次，交出培育方法，灵泉才能进入国际医药体系。培育方法，这不是要合作，这是要挖根。你们夏国人总爱把运气说成奇迹，几根草药救了人，就以为自己能碰世界医药规则。那是救命药材。在我们承认前，它只是东方植物样本。救了人的东西，到你嘴里就这么不值钱？情绪不能变成标准。签了，你有渠道；不签，你永远只能当一只老鼠，在自己的窝里斗。我不签。谢尔曼，我就可以打。罗先生，从现在开始，国际医药联盟暂停接收灵泉所有样本。海外医院与合资医院都不会适用，检测机构不会受理，资本也不会碰灵泉药材。这就是规则。你可以有药材，但你没有资格把它送上桌。罗总，他们这是明着封杀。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不用后悔。你真觉得自己抗得住？你封我的国际路，我走我的夏国路。哼！罗总，他们把国外标准一卡，咱们后面怎么办？先不往外求，我们在夏国自己做病历、做检测、做用药流程。你要用真病例和真数据，反打他们的标准。嘴上吵没用，拿病人说话，拿数据说话。以前灵泉只想着把好东西种出来卖出去，让大家吃得好一点。可现在我明白了，救命的东西光卖出去还不够，还得有人敢用，有地方可用。他们说没有他们点头，灵泉全境进了国际大门，那我就自己把门修起来。病历、检测、流程一样一样做，别人不认，灵泉就先把自己的底气做出来。他还真敢自己干。发出去。明白。
我要让他的集团挂牌第1天就背上风险标签。罗总，海外检测机构全都拒收样本了，合作医院也说先暂停沟通。谢尔曼动手了。国际订单也退了3批，对方说风险没解除前不敢碰灵泉药材。这次不是订单的问题，对，他们卡的是标准。你药材再好，他们不认就进不了国际大门。又有动静了。小鲤鱼玉佩要化形了。小蛟龙，以后是不是得叫为小蛟龙玉了？奶奶留给的宝贝，到底还有多少秘密？让我看看，这次有什么不一样。不抢着长了，药气反倒更稳了。催生是以前的本事，现在是养药性。罗总，数据出来了，说，有效成分提高了，稳定性也更好了，杂质比上一批还低。最关键的是，不同样本之间的差距变小了，也就是说，这批药材更稳定，更适合做标准化检测。稳定性。对，如果后续数据都这样，咱们就能拿出一套自己的药材标准。谢尔曼卡标准，正好，我就用标准打回去。以前灵泉能让东西活，现在能让药材稳。谢尔曼，你封我的路，反倒逼我把路修宽了。罗总，这批药材咋感觉跟以前不一样了？以前是长得快，现在是药性稳定。出来了，罗总，数据出来了，咋样？有效成分又涨了，关键是稳定性，几组样本差距小的吓人。小的吓人是啥意思？就是说，这批药材不是一株两株好，而是一大片都好，杂质还更低，副作用风险也降了。罗总，这数据要是拿出去，外面那些专家都得抢着看。整理成报告，一项一项都写清楚。罗总，经过1个疗程，第1批患者反馈出来了。罗总，我爸昨晚能自己坐起来了，医生都说没想到。我妈今天吃了半碗粥，她都好几天没怎么进食了。真有这么快？不是感觉，是指标真变了，炎症指标下来了，身体状态也稳住了。罗总，你这是救了我们一家呀！别谢我，好好配合治疗，人稳住才是最重要的。罗总，说句实话，我当医生这么多年，没见过这么快的恢复反馈。把每个病人的情况都记清楚，不能只看效果，过程也要留住。罗总，检测数据、康阳反馈、病人记录全都出来了。这回不是咱自己说好，是报告和病人都在说好。
这数据太漂亮了。谢尔曼想在国际上封杀你，可他封不住夏国自己的医院和病人。现在好几家医院都在打电话问，连专家组都要来了。来得正好。你准备怎么做？把资料整理成标准化报告。明白。谢尔曼不是说我们没有标准吗？那就让他们看看灵泉自己的标准长什么样。这稳定性，这么多样本都能做到这个水平？是，连续3批都是这个数据。杂质控制也太低了，这要不是亲眼看到报告，我真不敢信。罗总，这批数据还有原始记录吗？全都有，病人记录、检测流程、样本编号，一份不少。这不是普通药材项目，这是能进重点研究的东西。我们建议立刻把灵泉药材纳入夏国重点研究项目。谢尔曼，第一步，我们走出来了。他们不是想自己做标准吗？那就让所有人都不敢碰。继续发。我要让灵泉这2个字在海外先变成风险，没有人会选择他们。罗总，他们又发风险提醒了。现在海外机构一听灵泉2个字，先问我们是不是有问题。这招毒，药材还没出去，名声先被他按住了，躲没用，咱们得主动出击。那怎么办？开发布会，我们把所有数据全摆出来，不玩虚的。罗总，国际医药联盟连续提醒灵泉药材存在风险，你怎么回应？他们说有风险，可以，那我们就把东西摊开说。这一批药从哪块药田出来，谁检测的，用到哪个病人身上，后面恢复怎么样，我们全都有记录。也就是说，每一支药材都能查到源头？能。每一支药从地里到病人手上，咱们都记得清清楚楚。灵泉不怕查，怕查的东西才叫风险。这套追溯做得很细啊，比很多老牌药企都扎实。我们已经看过灵泉的检测数据和患者反馈，灵泉药材已经被建议纳入夏国重点研究项目。重点研究项目，这是不是说明灵泉药材已经得到夏国医疗专家组认可？至少从目前数据看，它值得重点研究，也值得继续观察。我代表全国商会表个态，灵泉不是野路子企业，它有产品、有数据，也有担当。商会这边会推动更多正规医院、企业和灵泉对接。罗总，局面扳回来了。还没完。罗总，你对海外风险提示怎么看？灵泉药材到底有没有用，不是几张海外文件说了算，我们只用事实说话。夏国专家组下场了，商会也站出来了，他们只是把局面稳住了，不代表能走出去。罗总，有海外患者家属发邮件，还有2家海外机构想直接跟我们对接。绕过谢尔曼来的？对，他们说不通过国际医药集团，想跟灵泉单独谈样本合作。谢尔曼，你想把门堵死，可别人会自己找路。罗先生，我可以撤掉风险提醒。你会这么好心？只要你愿意给我培育方式，灵泉继续供货，我们负责全球销售，我保证给你们一座金山。这里是100亿买断费，你拿钱还能体面退出医药核心。罗先生，100亿已经够多了，别让自己的野心害了你。钱确实不少，可我不卖。你真以为自己赢了我们？罗先生，我可以给你钱，也可以让你什么都没有。你还想干什么？海外医院会害怕，合作机构会退缩，给灵泉说话的人也会遇到麻烦。谢尔曼，你这是威胁。这是提醒。你们夏国人有时候很天真，以为靠几份数据就能跟资本讲道理。数据讲不讲道理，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
你发风险提醒的内部邮件，亨利联系检测机构拒收样本的记录，还有你们压海外医院不准接触灵泉的录音，全在这里。别碰！还有你们低价垄断灵泉药材的合同，要求交出培育方式的条款，也都备份了。这些文件不合法。你们做的时候，咋没想过合法？罗燕，你敢公开这些，后果你承担不起。不用公开，已经同步给国际医药联盟和你们董事会了。调查我，现在！不可能！谢尔曼，你的行为已经严重损害集团声誉，董事会决定立刻罢免你 CEO 职务。谢尔曼先生，这事儿不是我一个人做的。闭嘴！亨利先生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罗燕，这事儿没完。从你拿病人的命做买卖那一刻，你就已经输了。灵泉医药不接受垄断，以后我们只跟真正救人的机构合作。谢尔曼倒下后，堵在灵泉前面的门，强剑一扇来一扇打开了。灵泉药材第一次正式迈向海外。以前是咱们求着外国人看一眼，现在是他们排着队来抢货。药材、药膳、康养服务3条线一起出海，灵泉终于走到了世界桌面上。又涨了，这都涨疯了吧？早知道我砸锅卖铁也买呀！罗总，股价又涨停了，市值又冲上去了。别光看股价，订单和交付更重要。我当初听罗总的，买了点灵泉股，这回真发了。我家那点钱翻了好几倍，这日子是真起来了。当初我要是信罗燕一会，也不至于混成这样。那时候让你买，你还说罗燕瞎折腾呢。我嘴贱，我活该。灵泉康养医药集团正式进入海外市场，药材膳和康养服务同步出海，多家海外医院与灵泉达成合作，灵泉集团市值持续攀升。业内认为，灵泉集团正在成为全球康养医药的新巨头。罗总，灵泉真的卖到全世界了。这段时间，灵泉集团不仅走出了夏国，还成了全球康养医药领域的新巨头。罗总，很多人都想知道您现在最想做什么？不是在赚多少钱，是把钱用到该用的地方。您这话具体指的是？我准备拿出一笔钱，在全国建200所希望小学，再成立一个灵泉医疗基金，专门帮那些看不起病、拖不起的家庭。200所小学，还有医疗基金？对，学校我来建，基金我来出，孩子别再因为穷耽误读书，病人也别因为没钱就干熬着。您这不是一笔小数目啊，钱赚来就是让人用的，总不能光看账上好看。罗总这人是真行，挣了大钱还想着咱们这些穷人。这才叫老板。
没忘本儿。这要是真的，那得救多少人啊！罗总，您这一下全网都炸了。罗总，很多企业家成功后想的是扩张、上市做更大，您怎么会先想到小学和医疗基金？因为我知道，没钱读书是啥滋味，没钱看病是啥滋味。近日，灵泉集团罗燕宣布，将在全国捐建200所希望小学，并成立灵泉医疗基金，帮助重病家庭。从企业家到慈善家，罗燕再次引发全网热议。能帮一个是一个，能多帮一点就多帮一点。罗叔，歇会儿吧，你这一天都没停。不歇了，罗燕给我这口饭吃，我得把活干明白。罗叔，这批货没问题。林总，我笨，学得慢，你们别嫌我。踏实就行，没人嫌你。罗华呀，爸现在在灵泉集团上班，日子比以前强多了。罗燕没记咱家的仇，还给了爸一条活路。你在里面好好改，别再想着怨谁。咱们以前做错了，罗燕还能拉咱一把，这份情得记一辈子。你在里面好好改，别再想着怨谁。咱们以前做错了，罗燕还能拉咱一把，这份情得记一辈子。爸没本事，但现在明白了，人不能昧良心。等你出来，咱们爷俩老老实实过日子。爸，我以前真不是人。出去以后，我一定重新做人，以后好好报答人家。罗总，您今天又没吃晚饭。忙完这几份再说。这些我来整理吧，您歇会儿。你也忙了一天。我习惯了，以前是您一个人扛，现在好歹还有我。这一路辛苦你了。我不怕辛苦，我怕您什么都不说，什么都自己撑着。以后不会了。罗燕，我能不能不叫你罗总了？可以。我陪你走到今天，不只是因为工作。还挺害羞。灵泉康养医药集团创始人罗宣布成立医疗基金，并将在全国捐建200所希望小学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屏幕上这个大富豪是我侄子。你侄子？大叔，你这牛吹得有点大吧？他要真是你侄子，你还用在这收废品？是啊，要是以前，我也不信自己能混成这样。不是大富豪的书吗？还捡瓶子啊？你侄子那么有钱，咋不接你去享福？我以前好吃懒做，张嘴就占便宜，谁听了都烦。人心是我自己伤透的，怪不了别人。大叔，喝口热的吧，看你跑一天了。不用，我给钱。不要钱，顺手的事儿。谢谢。那人真是你侄子啊？是我侄子。以前我看不起他，嫌他穷，笑他送外卖没出息。
现在想想，没出息的是我。大叔，还吹你侄子呢？不吹了，人家有今天，是人家一脚一脚走出来的。我以前懒够了，也坏够了，往后这口饭，我靠自己挣。出来了，爸。爸，我对不起你。对不起我的话，往后用日子还。我知道。想重新做人，先去见罗燕。他还愿意见我吗？你不去，咋知道？罗燕，我来给你认错。以前我害你、欺负你，还跟朱鸿飞他们混在一起。我坐牢的时候才想明白，我真不是东西。你要是不原谅我，我也认。巴掌不用打给我看。想改，就拿事儿证明。仓库普通工从搬货开始，干不了，现在就走。我干，我啥都干。在这里，没有谁欠你。活干好，饭就有；活干不好，照样走人。我明白。灵泉康养医药集团正式成为全球康养医药新巨头。创始人罗燕宣布，将捐建200所希望小学，并成立灵泉医疗基金。这个罗燕也太厉害了吧！年轻有钱，还做善事。这种男人，谁嫁给他谁享福啊！娇娇，你咋了？没事儿。我知道没钱读书是啥滋味。也知道没钱治病是啥滋味。罗燕，你一个送外卖的，拿什么给我未来？我会努力的。努力有什么用？穷就是穷。别再找我了，我不想跟你一起过苦日子。罗燕，是我瞎了眼。我当初嫌他穷，嫌他没本事，可我亲手推开的，不是穷日子，是这辈子最好的命。阿燕回来了，现在该叫罗总了吧？在咱村里，她就是咱们的阿燕。咱村现在可不一样了，家家都有分红，孩子也能上好学校。以前出去打工都怕说自己是灵泉村的，现在不一样，腰杆都硬了。日子是大家一起干出来的，没有你带头，哪有今天啊？以前的灵泉村，路不好走，地不值钱，人也没啥盼头。现在不一样了。地还是那片地，可日子变了，人心也亮了。
奶奶以前总说，人别嫌地薄，只要肯下力气，薄地也能长出好日子。奶奶，我回来了。原来你们本来就是一体的。燕儿，记住，人别嫌地薄，地薄不可怕，人心薄才可怕。只要心正，守得住根，啥日子都能过起来。奶奶，我记住了。原来灵泉给我的，从来不只是发财的路，他给的是守住这片土地，带大家一起过好日子的根。灵泉真正的传承，才刚刚开始。